欢迎大家回来。上一篇文章我们讲述了苏宁是如何与国美进行抗衡的，国美黄老板如何明修栈道、暗度陈仓收购大中电器的，即将失败的苏宁运气又怎么再次砸向了张近东。本篇将讲述苏宁为什么帮助恒大度过了难关，好心的张近东为何最后到了卖苏宁的地步。2010年，国内电子商务尤其是 B2C 迎来了前所未有的爆发。当年12月，当当网在纽交所上市，成为了中国第一家完全基于线上业务的 B2C 企业。当当的上市给了其他网络零售创业者更多的信心，而京东在2010年也成为了中国 B2C 在线零售商 TOP 行列，这给了张近东无限的遐想。经过了2011年的资本狂热，2012年的 O2O 发展遇到了瓶颈，线下服务成了致命的短板，而线下服务正是苏宁的强项。2012年，坐稳行业老大的苏宁，虽然营业收入在持续上升，但利润却减少了 53%。于是张近东提出了再造苏宁的这个口号。2012年7月，苏宁发布了开放平台战略，大规模引入了非家电供应商，同时张近东也吸取了与国美争斗失败的经验，选择了与当初黄老板一样的经营方式并购。9月25日，苏宁以6600万美元全资收购了当时中国领先的母婴 B2C 平台红孩子，承接了其品牌、资产及相关业务，这是苏宁在电商领域的首次并购。为了表示转型的决心，2013年2月，张近东将苏宁电器股份有限公司变更为苏宁云商集团股份有限公司，准备将自己打造成一家彻头彻尾的互联网公司。见苏宁转型如此之坚决，野心的京东这时坐不住了，必须主动出击，不能等待苏宁在互联网领域发展壮大。于是2012年8月14日羽翼未丰的京东在电商领域挑起了一场大混战，率先向苏宁、国美下了战书，方式依然是老掉牙的价格战。当天上午10点，刘强东连发2条微博，京东大家电3年内零毛利，所有大家电保证比国美、苏宁连锁店便宜 10% 以上，并招收5000名价格情报员现场进行核实，确保便宜 10%。而到了当天下午4点，苏宁率先宣布应战，宣布苏宁所有的产品价格必然低于京东，如果任何网友发现产品价格高于京东，那么苏宁会立刻调价并给予购买者2倍差价的赔付，并宣布线上线下双线同价。到了晚上10点，国美也表态参战，国美网上商城全线商品价格将比京东低 5%。 其后当当和腾讯旗下的易迅也加入了战局。这场战役是中国电商领域最激烈最热闹的商战，史称815电商大战。而之后各家都说自己大获全胜，但实际上笔者认为这场战役京东可以说是完胜于苏宁、国美。我们接下来看为什么这么说。到了2013年8月15日，市场分析去年的电商大战还会继续上演，但是京东却异常的低调，其他电商平台也一片沉默，仅剩下不知所措的国美、苏宁两大传统家电巨头上演了一场对手戏。娃哈哈宗庆后不会想到农夫山泉与康师傅之间的一场关于水的酸碱性讨论会让娃哈哈痛失行业老大的地位，而张近东也不曾想到京东的主动约架瞬间让京东一枝独秀，知名度大幅提升。京东曾宣布815当天大家电销售额突破3.5亿元，而苏宁日销售额仅3亿元，国美销售虽然比平日增长4倍以上，达到了 145%， 但是也没超过京东。经此一役，京东瞬间成为了电商领域举足轻重的力量。实际上京东约架是假，宣传才是真，怪不得刘强东在下战书之前的晚上发微博说莫名其妙的兴奋，原来正在布局一盘大棋。最终京东也于2014年上市，转而将阿里作为自己的下一个敌人，
2014年，阿里曾经给苏宁易购投资了214亿，希望能拦截京东，但终究还是未能成功。而当初傻傻的张近东还认为京东只是个小孩子，而我们是大人，不在一个重量级上。不知看到京东后边的发展，张近东有何感想？2013年，中国移动互联网开始爆发，与京东大战吃亏的张近东再次进行着他的并购策略。为了布局家电互联网领域，协助苏宁拓展线上流量，张近东看上了 PPTV 现有的电视棒及电视盒子业务。于是在2013年10月28日，苏宁联合弘毅资本以4.2亿美元价格战略投资 PPTV， 两者共占股 70%， 其中苏宁占股 44%， 成为了 PPTV 的第一大股东。当时优酷土豆刚宣布合并，百度也刚将自己的 PPS 业务与爱奇艺业务进行整合，视频行业纷纷向多端进发。曾经傲居视频行业第一梯队的 PPTV 却失去了原来的辉煌。2015年12月，苏宁将 PPTV 从上市公司体系中剥离，这是苏宁继投资红孩子失败后又一次失败投资。转年到了2014年1月，苏宁再次宣布1000万美元的价格全资收购注册用户已达2000多万的满座团，将团购、旅行和虚拟产品三个频道整合，上线本地生活频道，主打移动互联网应用苏宁生活。而经过2年的团购大战，到了2014年，竞争格局已经基本确定，美团、百度糯米、大众点评共计占有84%的市场份额。不知此时还继续收购满座团的苏宁究竟有什么样的战略，最终满座团还是被迫关停。2015年，国产智能手机行业经过几年的快速发展，开始进入了发展瓶颈期，先后有东莞兆信通讯、深圳福昌电子、中显微集团等手机零部件厂商宣布破产，而作为行业明星企业的小米也陷入了增长乏力的漩涡，销售增速开始下滑。2015年2月，财大气粗的阿里巴巴36亿元投资了魅族手机，而多次投资失败的苏宁也想吃一杯羹。年底，苏宁便以19.3亿元入股销量、口碑和品牌上均处于下风的手机公司努比亚，成为其第二大股东。当然，最终结果也是不了了之。没有吸取教训的张近东再次跟随阿里巴巴玩了起来。早在2014年，阿里巴巴便宣布了战略投资恒大俱乐部12亿元，占股50%。而到了2015年12月，苏宁集团宣布正式接手江苏舜天俱乐部，变成了江苏苏宁足球俱乐部。与马云只想玩玩想法不同的是，张近东竟然认真了。2016年6月，苏宁旗下苏宁体育产业集团以约2.7亿欧元获得了国际米兰俱乐部约70%的股份。这则消息之后，苏宁还被央视新闻点名，提到了苏宁集团出资2.7亿欧元控股国际米兰，而国际米兰已连续5年亏损，总亏损额达到了2.76亿欧元。这样的收购究竟是为了什么？而之后不服输的张近东也没有通过业绩堵住央视市场的嘴，因为管理混乱等原因，国际米兰的战绩并没有得到提升。终于到了2021年，市场传闻苏宁要卖掉国际米兰。也许张近东收购国际米兰是为了儿子，毕竟张康阳从头到尾参与了策划这件事，并担任了国际米兰足球俱乐部主席。而不断站在风口的苏宁通过投资并购并没有呈现出快速腾飞发展、规模显著盈利的成长态势，反而出现了衰落的迹象。2017年春节期间，张近东在内部致辞中给出的理由是，这是因为创新需要交学费。之后没有找到苏宁症结所在的张近东再次向风口进发。2017年7月15日，苏宁在大本营南京新街口开了国内首家汽车集合超市，大张旗鼓宣布进军汽车销售行业，并规划了一个美好的蓝图，将在全国布局汽车超市达100家。11月6日，苏宁电器子公司南京恒润向恒大地产战略投资200亿元，持股 4.7%，
间接帮助恒大度过了危机。不知张近东是对恒大汽车感兴趣，还是真是好心帮忙，反正继续完成着张近东对苏宁的期望，沃尔玛加亚马逊模式，线上加线下齐头并进的战略布局。多年来多次转型失败，苏宁意识到实体经济才是公司的根基，而苏宁云商这个类互联网的名字一直也不温不火。2018年1月15日苏宁发布公告称，将苏宁云商改名为苏宁易购，为了表明苏宁不再追逐互联网，而是回归零售行业，并制定了2020年目标，交易规模4万亿，线下门店2万家，和全渠道高于互联网转型期2倍的增速，业务由6大板块扩展为易购、物流、金融、科技、置业、文创、体育、投资8大板块，几乎涉及了现阶段所有热门的行业。2019年2月张近东继续高歌猛进，苏宁易购一口气买下了万达百货公司下属全部37家百货门店，构建线上线下百货零售业态。其实早在2018年1月苏宁就以95亿元入股万达商业，而半年之后苏宁又收购了家乐福中国 80% 的股份，8月还拿下了利亚华南运营的60多家便利店。如此大面积的投资，其实张近东正在布局一盘大棋，准备做以零售为主的中国最大的商业地产商，构建线下苏宁小店加线上苏宁易购的智慧零售新模式。早在2017年12月苏宁就发布了智慧零售大开发战略，宣布2018年苏宁小店将新开门店1500家，到了2018年第一季度苏宁小店新开了190家，而4月收购了迪亚中国，改造了小店300家，截至2018年12月31日苏宁门店数量合计达到了11064家，各类自营门店8881家，其中包含了4177家苏宁小店，且全部以自营模式进行运营。为了能实现该目标，2017年12月苏宁出售了阿里的股票，回收了资金9.4亿美金，但面对庞大的资金量，张近东还是采取了激进的战略，致使偌大的苏宁也支撑不住了。苏宁的危机其实自2014年就开始了，从2014年开始张近东通过左手腾右手的游戏，将苏宁易购旗下资产包括数家门店、 PPTV 股权、阿里股票等出售给关联公司，由此才得以保证上市的地位。到了2019年，张近东将苏宁易购旗下的苏宁小店100%股权出售给了其子张康阳，将其剥离出上市体系，当时贡献了公司净利润35.7亿元。到了12月5日，苏宁置业又从苏宁集团手中接手了江苏苏宁足球俱乐部有限公司100%的股权。2020年8月，苏宁集团将苏宁置地超过10亿万股出售给一家境外公司。12月，张近东和张康阳又将苏宁控股累计10万股股权质押给了淘宝，一次获得了阿里的10亿元借款。进入了2021年，张近东和苏宁集团的股权质押动作变得更加频繁，不到2个月时间进行了10笔股权质押，将近50亿元。即使这样仍旧缺钱，苏宁再次开启了卖卖卖模式。2021年1月3日，苏宁置业将西咸新区苏宁置业有限公司卖给了其大哥张桂平控制的苏宁环球。这家公司刚于2020年7月拿下了西安西咸新区空港新城2宗租合用地和边上的另一宗住宅兼商府用地，共占地290.82亩。2021年2月28日，江苏苏宁队官方突然宣布，由于各种无法控制的要素叠加，即日起江苏足球俱乐部停止所属各球队的运营。3月便传出了苏宁置业开始抛售江苏足球俱乐部的消息，条件是只需要买家负责约5亿元的债务就可以。然而5亿元的债务也没有买家去接盘，转让一直没有任何实质性进展。如此缺钱的苏宁，2020年8月却在网上说自己不差钱，但实际上苏宁的经营性现金流净额
从2017年开始就一直为负。2017年到2019年，经营性现金流净额分别为负 66.05 亿元、负 138.7 亿元、负 178.6 亿元。但幸运的是，深圳国资委向苏宁伸出了援助之手，148.17 亿元收购苏宁易购 23% 的股权。然而，这点钱对于苏宁来说毕竟是九牛一毛，因为苏宁还有上千亿的负债。90年代起家，经过93空调大战，家电业美苏争霸的张近东不知是否能够继续延续自己的好运气，借助国家力量带领苏宁实现逆转。从近几年苏宁一直走下坡路来看，好像衰败基因已现，实现逆转不太可能。但张近东作为幸运之人，也许能够获得天助，毕竟曾经获得过。张近东最终能否带领苏宁实现涅槃重生，我们拭目以待。我是小舵手，给大家讲述中国商业经济发展背后的故事，欢迎大家关注，谢谢大家。